a dream that one day every valley shall be. 恭喜恭喜你呀！恭喜恭喜！从今天起，18岁。所以我希望大家走出校门了之后，也认真的反思一下，我们的附中的3年给你留下了哪些你以后会用得上的，能够用上一辈子的这样一些知识和教育。然后呢，今天来了之后。